正在驾驶前往单位去进行值班。其实我在那做的是欠缺，哎呀，也自己感觉也很后悔。哎呀，确实当时因为那个讲话呢，也能叫人一看能知道是山寨，确实不太适合。我自己现在也感觉非常后悔。那由于他被抽出来搞一个专案，像他这个岗位，我得及时把他顶上去。